这个味道很不错，连蜜蜂都来了。喂，这不是你的食物。啊，这瓶变成水了啦，怎么办？再加气泡水。哎呀！这一次带了利格飞的折叠推车。保冷袋，它还有一个桌板，把灯箱放上去，就可以一次搬好我所有露营的东西。电风扇。
我第一次露营用推车，其实我已经使用它有一阵子，然后是跟妈妈上班的时候用，会有一些要带去店里的东西，我们就用推车。那平常的话，我们是只有用一半而已。那它这个还可以再扩展成这一个长方形，不然平常的话就差不多接近正方形，它就是有这样一半可以扩张，还不错。哎，我的饮料先喝一口。我先吹凉一下，好放这边好了。6月的天气，好热啊！这边有个雨棚，我可以坐在这里，待会再搭帐篷，搭我的床，然后先吃个午餐。听说在饮控的人会吃麦香鱼吗？是不是？负担比较不会那么大，是给自己的借口。想吃麦当劳嘛？找一下。是在韩国大创买的，它是王拉面粉。我要自己做摇摇薯，把这个拉面粉加进去，摇一摇。嘿嘿。哇！我试看看。很可以耶，这个味道很不错，连蜜蜂都来了。喂，这不是你的食物，这是我的。喂，不可以。
我在酷棚上面买一个新东西，那个是要带去兰屿环岛露营的一个小桌子，它很酷哦。先扣上再压嘛，还是这样？对，扣上，好，这样扣上，这里扣上，再压。哎，一个小桌子，得到一个小桌子，很轻哦，这样，嘿嘿。啊，我很常在酷棚买东西，像这个收起来也是这样小小的一个，然后还有之前几集的影片，有人在问说，这个锅子哪里买？这个锅子今天不是卖锅子，我是告诉你们我在酷棚买的，然后呢，我又多买了一个锅盖，今天的晚餐，因为上次没有锅盖煮要煮很久。产品的资讯呢，还有酷棚的优惠，我放在影片下方的说明栏，记得去看哦。还有你们要记得开 CC 字幕看，装备资讯我都通放在字幕里，还有影片的说明栏，有需要的人自己去看哦。小桌子，好，那我拿来放什么？拿来放水壶。今天喝调酒，自己调的。我买另外一瓶，已经融掉了。你们听到声音吗？它也快融了。它是这样子，哎，果汁的冰块，小冰块。我要用那个烧酒去调酒，再加气泡水。哎呀！调棒，不好喝哎！我第一次自己调这样调，好了，喝看看。蛮好喝的耶，还不错。好像在喝果汁哦，是不是调太淡了？再加一点。哦，
打雷了。啊，这里变成水了啦，怎么办？啊，我要来去上个厕所，厕所在那里。发现它这里好干净哦，连洗手台都超干净的，刷得超干净。它还有纱窗门呢，这样里面就不会有虫子。哦，这个是淋浴的，嘿，沐浴乳、洗发精哎。哦，这间也是淋浴。哦，厕所在这里。很干净。太干净了吧！太干净了，这里。这个雨棚是 B 区，那里还有一个 D 区。备料完成，今天的食材就是青江菜、洋葱，还有这个红喜菇。红喜菇是不用切，我已经洗好它了。OK， 我的剪刀，先把这个包装袋剪开。哦，也顺便跟你们介绍一下我的剪刀，我觉得它很棒，它造型很好看，它也可以拆掉，这样把它装回来。这也在酷棚买的哦，嘿嘿嘿。先把它盖着，因为现在蚊虫有点多。然后我发现有一只小猫咪，哎，小猫咪，喵。喵喵喵喵喵，放上青江菜，手洗烧倒下去，会不会太多？应该还好。好，加一点点水，好，盖上锅盖。OK。
我忘记放乌龙面了，哈哈哈。啊，先拨个位置，乌龙面，乌龙面，你其实整个快好了，哈哈。好，再煮一下哈，你再煮一次，哈哈哈。开，拌一下。哎，那一只你旁边，你不要毁了我的食物。这是我的食物，不是你的。我的肉怎么那么多？再来锅盖。看一下，哇！关火。好吃。这样真方便哎。寿喜烧乌龙面。我刚刚把它拿去那个营区的冰箱的冷冻库去结冰，来看看也可不可以。有结一点冰哎。啊，试看看这个味道如何？好。棒，气泡水。哦。好了好了。我的条棒。看看看。果汁啊。我要来追剧，最近在看倩妮的那场婚礼，蛮好看的。昨天有时间看了一下。
今天早上要吃水煮蛋，哇，它们都变整块冰块了。哎，这里还有，我还有很大的冰块哦，你看，哇哦！夏天就是要喝椰子水，消暑。哇，太赞了！我看看蛋黄是不是煮太熟？哎，看一下哦。对，这样。嘿嘿，海苔，因为我觉得这样比较能够夹上去。好，这样一片，再加一片，这样，嘿嘿，这样，这样很好吃哎，咸度，还有海苔上面的麻油香，这样好吃的，是好吃的，你们可以试试看。